兄弟们，我现在进机场了嘛？其实现在越临近那个飞机的那个起飞的时间，我就越紧张。可能是第一次坐飞机啊，因为以前去游乐场，我有点恐高，你知道吧？然后今天的雾又特别大，然后远处的那个飞机都有点看不清楚。哎，真的有点小紧张。但是我看到飞机的那一刻呢，我又觉得就是有点小激动。就飞机啊、火车啊、挖掘机这种东西，我觉得在我心里是帅气的感觉啊，机械类的东西嘛。希望今天顺顺利利的啊，我有点慌啊。